咪咪，咪咪，小可怜，两只小可怜，家里没有肉，刚才到邻居家去要了一块肥肉，然后拌在那个米饭里面。今天晚上家里吃的素菜，没什么蔬菜，然后炒那个青豌豆、蚕豆、蛇豆、蚕豆啊蚕豆，然后把它拌在饭里面，要放一点那个鲜酱油。他总算吃了。昨天准备了鱼嘛，他就不吃，跑掉了。今天又回来了。两只可怜的小猫，你饿坏了。只要你们在这里，我总会给你们吃的啊。你看吃到什么东西卡住了，那蚕豆肯定是黏黏的，然后粘在它那个牙齿上了。要吐掉。咪咪，就挺怕我的，你不要怕，怕我就吃不到了。没有比我对你们更好的了，我是最适合你们的。这里面扔了那块布啊，晚上睡在这里也挺暖和的。好吧，你们慢慢吃啊，不打扰你们了啊。慢慢吃，慢慢吃，不要怕。看，这是我家房子边上那个铁笼，以前是做来养鸡的，然后鸡不养了就放在边上，正好成为他们的家了。挺好的，它自己爬进去，上面有洞，挺大的，那栏杆缝隙挺大的。两只小猫腻。你们两个现在成为流浪猫了，不要怕，咪咪。一只小猫怕的钻到这里面去了。这边不要怕呀。我过来就是让你们熟悉我的，以后不要怕啊。这边缝隙挺大的，还下面底座都是它自己爬得进去的，我没有把它们锁起来的意思啊。这里面有那个布料在里面，挺暖和的。小猫腻，两只小猫腻。好吧，拜拜，晚安 ，Good night 啊，嘿嘿。晚上有车子经过，他们是一惊一乍的，感觉挺害怕。没办法，条件就是如此啊。